5公里。对于出生在如剃刀般锋利的盐碱岛之上的雏鸟们来说，无疑是一场关乎生死的迁徙。但是没有人愿意掉队，因为掉队的后果只有一个。位于非洲伦盖伊火山北侧的纳特隆湖，是地球上腐蚀性最强的湖泊之一。湖中大多数的水源都来自地下深处，化学浓度很高，足以灼伤皮肤。世界上没有任何一对父母愿意将他们的产房安置在这里。但是有一种动物父母却是个另类。当每年的繁殖季节来临时，生活在非洲各个区域的小火烈鸟都会来到这片湖泊之上筑巢产卵，数量足高达200万只。不过来此繁殖的小火烈鸟们到达这里后并不会立即产卵，来到这里后，小火烈鸟们会等到湖水水位降低，湖底中央的河床裸露出来之时，它们才会开始筑巢。随着时间的推移，水位开始下降。现在小火烈鸟们期待已久的时刻终于来临了。在距离湖边5公里左右的位置，因为剧烈蒸发而形成的一片盐碱岛，对于小火烈鸟们来说十分的适合筑巢。盐碱岛的四周完全被腐蚀性很强的天然碱水所包围，形成了一道保护屏障。游走在陆地上的猎食者根本不敢靠近这里，将自己刚产下的蛋安置在用湖底盐泥搭建出的巢穴之上，这样能够很好的防范水位突然上升的问题。随着河床裸露范围的扩大，越来越多的小火烈鸟被吸引来到了这里。经过28天漫长的等待后，纳特隆湖的第一只雏鸟终于成功地被孵化了出来。可是雏鸟们的陆续孵化并没有得到纳特隆湖的特殊照顾。在这里正午时分，气温有时候能够到达50多度，雏鸟只有在妈妈羽翼的庇护下才能存活。从妈妈口中流出的红色液体是雏鸟父母用湖中可消化藻类制作而成的营养液。每天雏鸟父母都会飞到湖边觅食，在这里的湖水之中生长着一种特殊的藻类，这些藻类是小火烈鸟们的重要食物来源。在父母的帮助下，雏鸟们成长得很快。不过像这样轻松的日子并不会维持很久，由于需要摄入淡水的缘故，雏鸟们也需要像父母那般去往湖边汲取泉水。但是它们现在还并不会飞翔，因此从这里到湖边足5公里的距离，雏鸟们都只能步行。成年火烈鸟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淡水泉周围活动的，而很快雏鸟也将加入到它们的行列。出发的日子很快来临，没有雏鸟愿意被留在这里。5公里的距离虽然不算很长，但是在这个过程中，它们不但要穿越锋利的盐碱地，还要越过腐蚀性极强的泥沼。在这途中，有些雏鸟会因体力不支等各种原因而永远地留在路途之中。可相比于这些，更加可怕的还是等待在必经之路上的不速之客——非洲秃鹳。它们也有着如火烈鸟一般纤细的长腿，除此之外，它们还拥有着一个不容人忽视的锋利长喙。队伍中个头较小的雏鸟为了防止自己被其他大鸟踩踏，通常会奔跑在队伍外围。这样做实在很难不被非洲秃鹳们注意。面对强大的敌人，弱小的雏鸟只能拼命逃跑。但是只有对方的脚踝那样高的雏鸟，再怎么挣扎也难有胜算。答案似乎已成定局。然而当上天想要帮你一把时，即便已经到了敌人口中，他也会再次把你放弃。眼下已经吃得很饱的非洲秃鹳已经对这只小家伙提不起任何的兴趣。幸运的雏鸟重新回到了大部队之中，继续前进。最终即便有重重困难阻挡，但是大部分的雏鸟依然成功地抵达了湖边的淡水泉，与父母们再次团聚。父母可以通过自己孩子发出的独特叫声，准确地找到雏鸟的所在之地。小火烈鸟们在无人敢踏足的地方找到了一片生存天地。在盐碱湖泊中生存是它们在自然界中独有的生存智慧。